相知相惜，无论你在哪里，人生里有了意义，因为有你。师父好，感恩导师，感恩天地，感恩所有的超马家人今天来聆听我们的这个分享会。那我现在来分享，今天要分享的呢，我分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就是在我没有进超马之前，我在学习的过程中，其实我是一个从小的时候我就看到，我都是看到我的邻居的那个叔叔被那个斧头砍死了。哦，看的时候我心里面很震撼，诶，我们好难得生出来，他死了他会到哪里去？我对这个问题非常的好，非常的一直觉得我想不开。后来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因缘，那我爸爸呢，他也觉得我是一个好像可以到那个，因为我们家，我的原生家庭是天主教，我爸爸就希望我呢去做修女。但是呢，我还觉得有一层那种说不出来的感觉，我跟我爸爸说我还是不用去好了。那后来就是这样子的成长。然后在成长的过程中，因为一个因缘让我考上公务人员。那是因为他们说你求观世音菩萨你就会考上，那我就说既然能够求会考上我就去求。哎，真的考上了。考上之后好像就展开了我修行之旅。因为我的婆婆呢，她是学佛的，她就会带我去这里去那里，我就跟着她跑。那我有一次呢遇到了那个蓝怀瑾老师，他说人生啊没有什么好值得骄傲的，他说人生呢也不过是死后舞台后面的一堆白骨，他就这样讲。我说哎，这个老师讲得很棒，因为我觉得我的理念跟他很相像。然后呢，不是，我觉得他的想法好像很符合，我的想法也是这样。因为我看到世上很多的人他都很骄傲，但是呢我也说不出所以然来。那后来就这样子，我第一个工作是在花莲。花莲的那个时候的环境是非常的落魄，那落魄之后要看一个，那个时候他们说要去看那个星云大师的那个网络视讯，不是那个电视哈，我们那边没有电视那个时候。那后来还要跑到别的地方去啊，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哇，这里的人生活好贫瘠哦，都没有什么资讯，不像我们在台北要什么有什么。那后来我就回到就是这样子过了两年，因为我可以调回台北，我就调回台北了。调回台北就一直就是走着修行的路。然后呢，我也遇到了一些修行的朋友，他们也教了我很多的东西。我也遇到了一个很好的老师，他在禅定里面给我了一个很大的助力。但是呢，我不懂得珍惜，因为另外后来我先生又给我介绍一个老师，他说哦，这个老师，他说哦，那后来我又离开了这个老师。所以在我的内心里面是非常愧疚的，因为他在这个系统里面他帮助了我很多，他让我觉得生命的跳跃，我看到了那种生命他的需要做的一些事情。那后来另外那个老师他说其实那只是一个让我们是一个幻境，他并没有真正的有智慧。当然有智慧的话，他就举了很多的例子开导我，一直讲金刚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他就这样子讲的时候，他说金刚就是我们的大智慧，出来的时候可以把一切的幻境拿掉。那我又觉得哎，好像也有道理，所以我才又离开那个系统，然后又到了另外一个系统，这样子一直跟着学。但是我跟着学的过程里面我也很认真，每天早上啊很早就起来就开始
去运动，一边运动一边，他是教我们参禅，一边运动我就一边参一边禅，然后呢，然后晚上呢，我也是，吃完饭我又开始到公园，一边运动这样子，就这样子走着走着，他教我的方法，我居然突破的时候，刹那出现，出现，但是会害怕，害怕之后，我就问那个老师，那个老师没有讲话。其实这个情形，我就是很纳闷，我一定有一个关卡不对，为什么这种很不容易看到的东西，我一定有一个关卡不对。后来我才会毅然决然的，我就问那个释迦牟尼佛，我要怎么去知道我这个突破的这个错误的这个，每一次是这样子。后来我就到了缅甸，他们就介绍我去缅甸，我也就去了缅甸。其实缅甸的这个地方是非常非常落魄，连那个水啊没有自来水，喝的水我们是地渗，他用地渗透灌出来的水，我们煮来吃，还有那个白白的那个粉，那我们还要拿个布再把那个粉这样子，这样子滤过之后才能吃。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但是它唯一的一个让我值得留下来的地方是，它很让我们长期的在自己的疗房里面去打坐。所以说在这个过程呢，我也是很找的时间呢，就一直做一直做，但是呢就是在这个过程，所以一个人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我有一个很深的体悟跟你们分享，当你要突破的时候，真的是你就像太阳神的导师教我们的，你没有圆满，很多的境就破功了，这个很重要哦。那后来我就这样子，我的身体就坏掉了，我的身体因为那边很潮湿，然后各方面的因缘不具足，我就得了皮蛇，就是免疫系统下降。照理说我们一个禅定经常做的人是不容易的，但是我真的就是各方面因为各方面让我就是得了皮蛇，我不得不回台湾。那我就是后来我还因为那个课程没有学完，那我还是想说我先把我的身体调好了再过去。但是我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就遇到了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一个家人，他把千年之约给我，还有那个小本。那我刚好是因为要去，因为我想我在养病，我就去图书馆看书，那我就把拿这两本书看完了。哦，说这个怎么讲得那么清楚，讲得那么好哦。那后来我当下我就拨了电，我就看后面有电话号码，我就拨了电话，然后就说他们说今天晚上有那个精会让我来参加。哦，因为第一个接应我上精会的就是嘉玲，因为他，所以我们有那一份说不出来的感觉。那后来我们也是在那个分享会啊，然后告诉我明天有网络共修，你要来吗？我觉得我很幸运，我这个人就是很好学，人家说有好的我一定会去，所以我就听了老师的网络共修。啊，我觉得老师是一个非常有智慧的人，他给了我们众生一个希望，所以修行上会让我们能够得到一种圆满。啊，那时候我是对超级生命密码并不懂，但是我也没有怎么很认真的去看他。人家说，哎，你有没有做心法？我也没做，因为我心想说，我就很习惯的打坐，然后坐着坐着，但是内心是茫茫然。这个就是我后来才悟到了我们超级生命密码的一个殊胜的地方，因为有太阳圣的老师把这一个书写出来，他的重点，他有告诉我们爱与感恩。就刚才说我们分享的爱与感恩是两个那个胶囊的密码，但是当我那时候还有点只是爱与感恩，还没有办法入心入理。后来我是因为我看到了14章内上能量节这一本
182页的地方，第三版。那我看到之后，我突然就有一种很好像很清楚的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利用宇宙的爱跟感恩，在我们这个世间上能够平息。就是说，你会有吃人，会老师有说，吃人会遇到吃人的蚂蚁，还有呢那种臭虫会毒害我们，但老师很忧心，他用了很多的方法都没有办法解决。后来他用了一个爱与感恩这个方法，然后我们大家一起共振的时候，可以洗涤这一些的灾难。我看了之后，我马上很震撼，我懂了，我懂了，我终于懂了，为什么这个超级生命密码，这个密码里面的告诉我们的，我们大家说，哎，那基督教也是在讲感恩啊，或爱啊，或怎么样？但是当我看到那一段的时候，我就很兴奋地告诉自己，我找到答案了。所以我对老师，他真的是起了一个我要跟着他今生要去成就我自己的一个灵命的机会。那因为是这样呢，后来我来到了这个天元的时候啊，老师就有感恩四句句，感恩宇宙，感恩未来，感恩宇宙，感恩爱，感恩宇宙，感恩爱，感恩宇宙，一切有了交代。我突然就悟出了，我那个时候我看到了一个源头点。我去问人家，人家没有告诉我，说你自己去修啊。然后还有人说，我不是出家人，因为我有空我就去打坐哈。他说你不是出家人，我不能告诉你。哦，我说哦，还有这种事。然后后来我就是这样子摆在心里面。所以后来我来到超级生命密码的时候，我看到老师的那一个感恩四句句的时候，我突然心里面好像有一道曙光让我说，那个东西就是一个源头，那个是因，因为感恩宇宙，感恩未来，那个是我们起心动念的那个因。然后呢，然后一切有了交代，这样子的时候，我说哦，老师给我的东西就是我以前不清楚，我不知道，但是后来透过老师的教导，我才看懂了啊。然后来到超级生命密码，老师给了我一个很大的礼物。为什么呢？那个时候我3月16号进来，老师4月份的时候就做了一首德香女人花。然后德香女人花呢，老师说你们就，所以老师说歌曲也可以疗愈耶。那我们一般就会觉得只是听歌而已，事实上它可以疗愈我的灵魂。当我听着的时候呢，突然有一种好像那个心门打开，嘣一声，哇，我看到我的那个念头的那个念头都是黑的，都是很黑暗的，都不是很清澈的。哦，我在想，我过去我们都是起了不好的念头，所以我看到自己的时候，我马上忏悔，因为他把这个关卡给我打开的时候，我看到我自己本身那种过去生多生累劫的那种黑暗的念。那我们透过后来我就慢慢领悟，透过了超级生命密码的爱跟感恩，因为你有那个感恩的心，你才会产生那种爱的力量，然后爱的法流会给我们。但是我们就是不知道，一直在那里茫茫撞了半天，哦，原来是这样。那后来我跟我的朋友去跟他分享的时候，我跟他说超级生命码的爱跟感恩，他觉得说修行哪有这么简单，我们就修得很辛苦了，怎么可能只有爱跟那个爱跟感恩呢？那我就说，可是你爱跟感恩的时候，你可以有那个爱的力量贯穿到他，你正能量。他说能量是生灭呀，我说不错，能量是生灭，但是你正能量，你有智慧，你会破解我们错误的迷失。因为我们的错误我们看不到，我们看不懂，因为我想我对，我这样做我是 OK 的。事实上我们都是在这个环节里面一直在找，所以说在这个过程里面，
其实我很感恩导师给我了一个学习的机会，让我看懂了我们在修行的这一个过程里面，我们的爱与感恩可以用到生生世世。好，这个生生世世能够保护我们，因为他爱跟感恩。当你懂得感恩，感恩的时候，以及你已经有了那个德的那个善心。所以说为什么？但是我们一般都会觉得不对呀、啊，怎么怎么？所以老师要指点我们，用《弟子规》好、哦、来框架我们自己。那我们有没有念头错误偏颇？好、哦，你会马上知道对跟不对。所以说我们还是在学习中，所以我们能够遇到这么殊胜的法，真的很感恩。好，我今天就分享到这，感恩大家。